它从一开始呢就放弃了早期的那种并行架构，跟英特尔不一样。英特尔呢虽然说整个平台一直是在从并行往串线上面转换，但是呢这个 CPU 到北桥的这个总线，它不知道是为什么啊，它一直还是坚持用并行的这个总线。AMD 呢早早就放弃了，早早的就使用了这个 HT 的总线。这个 HT 呢它是一个好像是一个开放总线，这个别的平台也可以用。像我们国家的那个龙芯，对吧？龙芯呢，它的那个它也是用 HT 的，它也是用 HT 的。用915的啊，用915的讲课，用915的讲课。EC 旁边的93L64啊 ，EC 旁边的一般都是放密码的。如果 EC 旁边有的话，就是放密码的。威盛的也有啊，威盛的呢，那就是很早了啊。威盛的用的话还是在462时候的 AMD 用的威盛的。那么从754时候的那个就不再有威盛了。那462的那个 AMD 呢，现在对我们来讲已经很少修上了，已经修的就是不再容易修到这个机器了。那么在这个462跟这个754中间呢，它还有一个叫什么来着？563啊，还有一个563的啊，这个是非常少见的啊，非常少见的一个563的，一个很少见的一个563平台啊。我们讲的主要是我们大家主要修的啊，主要修的嘛，现在就是说不就754、638比较多一点吗？C4 在 AMD 平台上面也不太多啊。C4嘛，主要的精力嘛还是在英特尔的 CPU 上面。939是台式机的讲法啊，那个笔记本没有939。939它为什么讲放在笔记本上不适合呢？因为它的那个针脚太多了，笔记本嘛它空间有限，不适合放这么多针脚的一个 CPU， 这样的话会使得它的这个占用面积过大。像638呢，也是在那个笔记本上面好像是针脚最多的一个了。它的638个针脚放上去，中间已经没有什么空隙了啊！大家可以知道，那个638的座子它中间只空了4根针。就是满满的了，基本就是满满的了。这个也是目前为止就是最大的那个 CPU 了，最大的 CPU 针脚了。往后面去呢，也不会再有这么大的了，以后只会越来越小了。那么现在的方向呢，就是说平台小型化，就是说南桥、北桥，包括 CPU， 它的面积呢都在慢慢缩小啊，你们讲的那个有的939有可能是啊，有可能说它笔记本用台式机的那个 CPU 啊，有一些那个大机器啊，不排除它用的是那个台式机的 CPU 啊，这个也是有的。那么这个 AMD 呢，它用的这个 ATI 的这个芯片组啊，这个 ATI 的芯片组呢，它的 ATI 的南桥和北桥之间呢，这个连接总线呢叫